早来到电视台紧急大清消，卫生局警方也通通到场搬运器具，设置快筛站，地点都在内湖电视台门口。因为日前经传棚内摄影师猝死公司内，原以为是因病去世，但尸检结果居然 PCR 阳性确诊。清洁人员全副武装，在电视台摄影棚、厕所走廊大清消，隔天又在公共区域仔细消毒。原来死亡的摄影师五号到六号都有正常上班，七号却在公司厕所猝死，隔天皮下阳性确诊。九号电视台紧急申请设快筛站，要陆续对员工进行筛检，特定楼层也继续消毒。根据了解，死者平常担任棚内摄影工作，也有酗酒情形，原本家人不以为然，没想到竟然染疫。事发当时，电视台的打扫阿姨察觉男厕有人一直没出来，开门一看，摄影倒在里头，连忙求助工读生来喊醒对方，但后来发现摄影明显死亡，吓得赶紧报案。但工读生平常也都会接触主管，打扫阿姨公司清洁时也会爬爬灶，两人后续都被紧急隔离，要求筛检。而辖区内湖分局相关协助处理接触人员总共框列23人，快筛结果都是阴性。死者 CT 值大于30，代表病毒量较低，但卑诗福不敢轻忽，开始设置筛检量，能一天最多可筛200人。目前以有接触者和次接触者优先采检，后续以造册顺序继续筛。现在只能高标准应变，但就怕病毒早已扩散。有综合报道。